Hello， 老婆们又来到120多斤女生不减肥一天吃什么之上海旅游版。这次旅游也是跟高高一起去的，还没到酒店我就点了一个蛋饼，还有奶茶。看起来很好喝。他为什么记？渭南是个地名。哦，咱们应该带一个空气炸锅来，这样就可以加热一下你的蛋饼。我怎么没想到呢？蛋饼就是要双蛋加肉松才好吃。好喜欢吃蛋饼啊！我在录坐飞机的素材的时候，因为第一次坐商务舱，一个女生从旁边说：“哎，跟我一样拍照。”另一个女生说：“虚荣呗。”我真的很生气，而且就在我头顶上说的。还好点的蛋饼很好吃，抚慰了我的心。我感觉我会每天都想点一个这个，好好吃。随手点的这家奶茶也很好喝，很泰很奶的味道，感觉因为太浓了，6点才睡着。它里面的珍珠真的好大颗。第二天依旧元气满满进行一个 City Walk， 太喜欢上海了，随处可见都是很好吃的东西。柚子，然后3倍抹茶，荔枝还是黑芝麻？荔枝啊，要那个荔枝。真的很幸运，在我买完之后就突然来了好多人排队。这家叫麻布屋，我吃到第一口就说离开上海之前一定要再吃一次。3倍抹茶真的很抹，高高更喜欢柚子味些。早上第一口吃完3球冰淇淋就来吃早饭啦。我们点了一个这个叫什么腊肉拌面，一个腊肉汤面，还有一份炸猪排、冰豆浆。我们来第一口，我们是看小红书上一个明星推荐去吃的，真的很好吃。腊肉原来是鸡肉块，就不会太油腻。这个面是很筋道的那种，是咸味加上醋味。这个好好吃哦。这个汁有股呛呛的感觉，但是不会酸。汤面和拌面各有各的好吃，真的建议每样都点一份。上海真的很适合 Eat Walk， 随处可见都是很好吃的小甜品、小蛋糕店，而且人特别多。我说我要一个芒果巧克力三明治，他就说刚好最后一个给我了，贴了一个售罄的标志在上面。好开心！我要把它给这样打开吃。这家店叫做80的版，就是那个80的版的80的版。里面有一整块大芒果，还有芒果奶油和巧克力奶油，一口下去幸福感拉满。它巧克力有一股纯纯的味道。这个是它叫做不是蛋挞，就是应该跟蛋挞差不多，但是他说是不，是那种酥皮的。不是流心的那种。整个它就是流动的液体，就是一个大流特流的状态。我好多小裙子，我以前真的很喜欢买这种，就是天哪，这个好可爱。回酒店就立马点了我想吃很久很久的火烧云外卖，因为店里排队实在是要太久了。就是配享太妙，名不虚传的好吃。整个土豆泥油油的、糯糯的，包裹在大块的鸡肉上面，不柴又很嫩很鲜的那种感觉，又下饭又好吃。3层空心菜有点臭臭的，奇奇怪怪的，不是特别好吃，完全没有让我失望的感觉。它就是应该被互联网这样的称赞。现在是万耿节一线记者传回来的具体画面。上海 BM 不愧是帅哥美女密度最高的地方，眼睛都看直了，还看到了很多奇形怪状的 cos。最后在路边买了一个蛋饼，结束了开心又满足又充实又很累的一天。今天也是很满足的一天，来拜拜。